属龙式风扇拆下来，这边有螺丝孔的位置，圆孔，它是用6角的螺丝。那日立的属龙式风扇的马达比较方便，是它也有 C 型定位片，比较不会跑掉位置。你拆开以后，你看这个 C 型定位片，所以你装进去的时候，只要螺丝孔对到这个轴心削平的定位点，推进去之后，容易就定到位，然后固定起来，就不会滑来滑去，然后造成定位跑掉的时候，风扇磨损到塑胶壳。右侧也是。那这颗马达呢，就要做更换了。我来看一下质朴的马达，光这样转的时候，它就磨损的声音。我可以看到这个轴心发黑了，就是润滑油失效，然后过热的现象。光空转就有声音了。那等一下做更换上去，装的时候要注意方向箭头。那这颗马达是变频直流的310伏的，红黑白黄蓝5线式的。它的轴也比较大颗，你要换这个轴，原厂没有马达的时候才去做修缮动作，更换轴承。原厂有更换原厂零件。以上记录。记得订阅分享。